董洁和潘粤明曾经是一对金童玉女，然而却因为离婚事件，双方事业遭到致命打击。前不久，潘粤明董洁儿子过生日，两人双双成为娱乐焦点。近日，潘粤明又亲自出来道歉，来看一下原因。2月21日，潘粤明在微博上更新动态，一位董洁的粉丝顶顶的披萨在潘粤明微博底下留言，喊话让潘粤明的粉丝不要整天盯着董洁的微博。潘粤明回应了这位网友的喊话，称抱歉，过年好。潘粤明这个回应真的是好有素养，但没有想到是这位网友第二天改了名字谩骂潘粤明，这真的是有点太难啥了。潘粤明的粉丝喊话潘粤明不要搭理他，这引起双方粉丝的撕逼，过往的陈年往事再次被掀起。潘粤明粉丝自然维护潘粤明，而董洁粉丝也十分保护董洁，双方粉丝争执不下，而讨论双方是谁先开启骂战似乎已经没有多少意义了。毕竟对于潘粤明来说，最重要的是自己儿子顶顶不受到伤害，